他一个喷嚏毁了价值5000万的世界名画。为了补救，甚至又添上了自己的几笔真迹。可名画的揭幕仪式马上就要举行，各大媒体和世界名流齐聚一堂，都想要一睹这幅名画的真容。可憨豆却一点都不担心他闯的祸被发现。眼看长官接过钥匙，马上就要向全世界展示这幅价值不菲的名画。知道真迹被毁的大卫心都已经提到了嗓子眼，可没想到出来之后的名画竟然完好无损。原来就在昨晚，憨豆已经擅自用海报替换了被毁的真迹。可就在两人暗自窃喜，没有一个人发现时，警察突然找上了门。大卫还以为他们偷换真迹的事被发现，结果警察却告诉他的女儿出了车祸，正在医院抢救。大卫和憨豆两人慌忙赶到医院，这时憨豆在地上捡到了一个听诊器，下一秒他就被不明真相的护士当成医生，然后不由分说地将他带进了手术室。手术台上的警察看到嬉皮笑脸的憨豆，当场就给吓晕了过去。这时隔壁手术室的病患突然急需抢救，一时间其他医护人员全都被调离，只剩下不知所措的憨豆被留在了手术室。面对昏迷中的警察，憨豆却拿出了口袋里的彩虹糖，结果却忘记了脸上戴着的口罩，糖竟意外崩到了警察的腹腔中。憨豆毫不犹豫地伸手去找，虽然警察被打了麻药，可还是疼到抽搐。憨豆摸索了半天，竟真的被他找到，可仔细看却又不像是他的糖。敲了敲憨豆，才出现这竟是一枚子弹，吓得憨豆立马又给塞了回去。紧接着憨豆又开始找他的糖，有了上一次的经验，这次便顺利得多。本着绝不浪费的原则，憨豆将糖洗干净塞进了嘴里面。这时医护人员也全都回归，看着马上要嘎掉的警察，众人急忙抓紧寻找遗留在警察体内的子弹，可手法却连憨豆都看不下去。憨豆仅仅只用了一只手在里面来回摸索了半天之后，轻轻一掏，子弹就被成功取出。身旁的医护人员全部被惊呆，这可是学校里从来都没有教过的东西。这边憨豆刚离开手术室就被大卫撞见，大卫并没有认出憨豆，还请求他救救自己的女儿。憨豆无奈只能硬着头皮上，可他怎么可能真的懂得治病救人？扮鬼脸发现没有用，憨豆又想试一试起搏器，可他连如何启动这玩意儿都不会，更不知道它的威力到底有多大，干脆自己先试一试。没想到歪打正着，竟真的吓醒了大卫的女儿。大卫夫妇非常感激，说什么都要报答他的救命之恩。憨豆眼看隐瞒不下去，便缓缓摘掉口罩，提出大卫妻子能不能容忍他在他家再多住1个星期。大卫一家当然无法拒绝。之后的1个星期里，大卫带着憨豆到处游玩，憨豆也随时随地用相机记录着周围的一切。结果碰到一个壮汉朝憨豆比划了一个国际手势，憨豆还以为这是某种友好的打招呼方式，所以从这之后逢人就竖中指，吓得大卫恨不得当时就找个洞钻进去。好在憨豆有惊无险地回到了自己的家。临睡前，憨豆安置好自己的玩具熊，然后看着价值5000万的真迹挂在床头，终于可以安然入睡。